想和美好的地方肆意的生长，关于你的幻想，冬日的暖阳，像你洁白牙齿一样，一整天都在等你一个打扰。像微风来到五六月的花香，不太敢拥抱，连说话都别叫，时光太潦草，抱着向日葵的合照，经不起太认真的推敲。我也去干我的大事业了，早去早回啊。知道啦，注意安全啊。拜拜。慢点啊。拜拜。刚刚忘了跟你说，你呢有空还是请段亚许吃个饭，他这不是告状，是关心你。你看啊，前两年隔三差五问你的成绩，问你过得好不好啊，说话直接问你呢会给你压力。还有你生日的时候，考试成绩好的时候，逢年过节的时候啊，他还不是送了各种小礼物，他自己都穷成那个样子了，哪次少给你了。接着请他吃饭。我去洗个毛巾。睁开眼睛之前，干嘛也不说一声啊？你可以先说我要睁开眼睛哦，然后再睁开眼睛。突然就睁开，干嘛呀？